那边的架子呢？架子呢？灯光在干什么？灯光演员呢？演员。哎，沙姐，这个你会不会用？不会。这样用，懂吗？好，好，都好了吗？可以了啊。好，4、3、2、1。欢迎大家收看 TCGC 购物台。您好，我是当红的主持人萨米特，他是我的助理主持人，就叫助理，不是很重要哦。OK， 现在呢，我要向您介绍一下我们的那个助理啊，他皮肤白皙又亮丽，体态优美又健康。因为吃了我们粽子，所以呢，它就长得非常的特殊，是不是 ？OK， 说到粽子呢，这个月我们的推销主销就是我们的绝世好粽，没错，绝世好粽非常的厉害哦，外敷内用，拢会使。说到这粽子啊，你们知道粽子的由来吗？不知道，知道吗？不知道。OK， 就让我简短的3秒钟帮你介绍一下粽子的由来好了。粽子呢，就是很久以前，看一下很久以前，对，有一个人叫做屈原，他呀因为一些误会，所以呢他没有办法承受那压力，他呢竟然就投河自尽了。然后因为民众非常爱戴他，害怕他的尸体会被鱼啊虾呀吃，好开始弄吃，然后呢民众就包了粽子，包，丢到江里面保护他啦。据说啊，还有一些民间习俗，就是他们要驱魔，他们要挂艾草、喝雄黄酒，这样子真的能驱魔吗？我不相信，你们相信吗？不相信。唯有比艾草、雄黄更厉害的，就是奉主耶稣的名，坏的东西全部退，全部东西会爆冲方式向后冲。对，好，说到粽子啊，叶子也是非常重要的呢。我们的叶子不是随便路上采呀采，而是远赴欧洲，到了非常高海拔的阿尔卑斯山摘的。对，就是这么厉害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叶子啊，有针没针，吃起来一样，怎么样？清脆爽口。哎，没错，就是非常清脆爽口。哎，什么？哦，太厉害了！哇！我们才讲3分钟而已，我们的1000组的粽子已经剩下105组，拍手掌声鼓励一下。我说一下而已，一下，对，非常厉害，很好。还有什么？哦，导播说有那个民众扣音进来，那个台东的张先生，他说他不相信有那么厉害。好，我们马上现在 ，OK， 现在 right now 3秒钟，我帮你欢迎一下现场观众，我们花莲花四季的黄妈妈，让我们现场试吃一下我们的粽子。哎，你好，哎，人不客气，不要那么客气，人不客气，哎呀，好了，小姐你不要那么客气了，来，我们这边那个，我都已经选了腰啊，你知道你来这边干什么吗？哎呀，你刚刚说的那个豆子，我只知道春夏秋冬四季豆，还有那个150公分的那豆啦。你什么豆啊？你山上来的是不是？对啊，没有。难怪你不知道，我不是豆子，豆子是粽子，关键是粽子。没关系，你只要知道你今天是要来干嘛就好了，就是要来吃粽子 ，you know？ 我会吃啊。很好。那你相信你吃了你会平安喜乐又开心吗I don't believe， 我不信。你竟然不信？怎么可能会相信你这种鬼话？啊，你看，我来帮你那个介绍一下你要吃什么。你的想法太负面，你太没有安全感，你的乌云笼罩，你看笼罩你。来，我来帮你挑选最适合你的东西，就是平安喜乐粽，就给我给它吃一下。快，海盐。快一点，你不要闪红。你吃看看。好，你吃看看。真的，真的很开心吗？有没有很开心？有，你要不要买？3地人你要不要买？买多少？全部，是不是就是这么的厉害的威力，这种强大无比？你看吃了平安喜乐粽，心里喜乐100分，明天心里没烦恼。什么？这么快？哇，我们的那1000组现在已经剩下了，只有什么
16组，太厉害太厉害了！我现在马上来给你介绍我们到底有什么粽。第一个是平安喜乐粽，第二个是家庭和乐粽，第三个是森林充满粽。哎，什么？哦，现场又来一个非常硬耳朵的那个耳朵是装饰品，他不相信的。高雄县高跟鞋的高小姐，欢迎你 ，welcome。OK， 你好，哦，真的很高呢。哎，我是老板娘啦。哦，老板娘，sorry 啊。啊，你今天来干嘛的吗？我今天啊，因为我太美丽了，是上电视了吗？当然不是啊。好啦，你的任务就是吃粽子，我要让你相信我们的粽子非常的厉害，非常的厉害的。看你们讲的那么夸张啊，这个粽子只不过是叶子加上饭粒而已，哪里厉害？告诉我哪里厉害啊？我们的叶子不是随便摘的，我们是去那个欧洲很高的地方摘的 ，OK？ 不相信啊？那这样你不相信，你结婚了吗当然结婚了，你看我这个身材。 ？Oh my god， Oh my god， 你老公一定非常怕你，孩子一定不敢拥抱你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啊，有，你的眼神跟我说有。来，为了你的家庭着想，我帮你修个给他那个家庭和乐粽，给加了去。好了，我永远比你红，不要抢戏，快点。怎么样？没关系，在那边讲就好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要这样子。好，你跟镜头说一下你的 feeling。老公，我真的好爱你啊！我在家里打，天啊，那个都不是我啦，就是你啦！哦，真的好爱你，我现在这个心都柔软了起来。哦，真的 very good， 很真的好。好爱你，我现在都不结婚就抱你了。那你要不要买，老板？一打啦。 OK， 马上帮你寄到你家门口 ，OK？ 好，非常好。好，你看吃了平安喜乐粽。 家庭和乐粽是不是威力强大无比呢？那种快乐就像羊儿在草原上面奔跑，鱼儿在水中游泳，飞鼠在山上翱翔。哦，对，没错。什么？哇哦！我们现在剩最后三组。哦，那是懂了吗？哦，3颗888元。哦，真的非常好吃。我们剩下最后3组，赶快打量进来，真的非常好吃。你相不相信？我不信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为什么？这是我的节目啊，有这么厉害的粽子，我怎么会相信呢？你真的要相信。如果真的会圣灵充满的话，那外面那些在修霸掌的阿伯阿嬷不是都要关门了吗？已经关了哦，关门了，真的。绝世好粽是吧？是，真的那么绝？真的很绝。那就让我知道有多绝。去。怎么样？哈利路亚！看到耶稣了。I say Jesus, you say Jesus。怎么样，老婆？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？太绝了！哎，真的很绝哈。两组了。哎，买3组啊，剩3组。啊，3组。很好哦，我们已经全部销售一空秒杀了，是不是 ？OK， 好，各位观众，非常抱歉，我们现场的已经全部卖光了。但是如果你还是想要，非常想要，但是只要你相信，完全相信，全心相信，你就可以得到我们的绝世好粽。OK， 好，拜拜。快点下来了，我们要去卖月饼了。快点，哈里根，快！哎，不要那个，好了，快点。好，我们给信七个最大的拍掌。